紫色方是2144。是的，让看一下双方一开始的一个 ban 人 ，YM 上手是直接 ban 掉了人马以及巴德。哎，这两手 ban 的话是针对了一下这里风，这里风在之前一个巴德的使用率还是比较高的。是的，那反手这边的话是 ban 掉了吸血鬼和巨魔。哎，巨魔和吸血鬼这两手的话，吸血鬼和瑞兹以及加上这里的沙皇三者之间还是有一定联系关系，我们之前也是提到过。那先手搬掉了这里的吸血鬼，那相对来说瑞兹和沙皇可能出场率就高了一点。对，果然还是要搬掉瑞兹啊，因为现在瑞兹在中单实在是太恐怖了。对，就一旦是发育起来的话，后期打团输出无解。是，那万安这边一楼会抢什么？应该还是像我们之前所猜测的这样，如果能够抢到打野、雷克赛或者是比较强势的点。刚说完其实亮了一手不能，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不会去选的。但是我觉得这第一手选择沙皇其实还不错，但这里是选择到一个布隆。那一第一手拿到布隆的话，也是想巩固一下自己的一个下路吧，也是知道 YM 本身的一个拿人还是属于比较稳健的。是的，那像这边的话看一下，哦，自己家搬掉了巨魔，所以选择了大树上单。哎，其实本来想说就是在现在看到了这面板上是把吸血鬼加上流浪以及卡尔玛都办掉了，其实沙皇完全是可以选择一手去拿一下的，因为本身卡尔玛作为中单还是能压制一些沙皇的存在，而卡尔玛一办沙皇被控出来，几乎中路就没有什么特别大天敌了。对，我觉得可能还是想把中路留到后面去选，然后先拿一些阵容容易双方都使用过，对对，然后可能被对面会抢到的。那像蓝色方这边的话，2-3楼是可以选择两位啊，看来是下路可能要出到寒冰和布隆组合嘛。其实我觉得如果说镜还在的话，镜和布隆打一个配合也还是蛮不错的。是的，而相对来说下路组合你提早的就是拿出来，也是其实这一套寒冰加上布隆其实下路没有特别大的毛病。嗯，你是无论是打控制啊，或者是团战上，或者是寒冰的一个支援能力还是相当不错的。对，而且像寒冰这个点拿出来的话，非常有可能也会换线。对，因为其实有的时候换线局能看到寒冰这一方推塔一般都是比较快 的，因为他自己有一个 Q 技能的机制在。那看上了一个特性，对的。那这边的话是3-4楼，那这里的话是要选择一个中单和一个 AD 位，你相对来说辅助则是留到了最后。那辅助作为一个 counter 位来拿的话，相对来说我觉得没有那么的感觉融洽。好，这边是亮了一手露露，露露其实在新版本辅助位上是有个比较大的提升的。是的，露露在这版本的话虽然没变动，但下版本我觉得非常的厉害，这个尤其是 W 技能的一个加攻速的效果。好，好的，已经选择了维克托去打中单的 YM 这边应该已经是可以出到这个上下路上中路的这个选择了。看一下上中怎么选择。现在本身这一套阵容拿出来的话，野区是一个酒桶，现在控制相对来说还算不错，但是现在就是缺输出，看一下这里怎么去在输出上进行弥补。哇，这要拿个卡特吗？这个有点不太可能。卡特这个点的话，在比赛中还真的是几乎没有出来过吧？嗯，比较难。是。像他如果能打出输出的话，估计所有的队都会去ban或者选这个英雄啊，因为真的给他位置，他是能五杀的。然后选择了兰博，其实兰博现在在上路打大树还是比较常见的。是的，中路选择了一手妖姬。兰博本身在线上打一些近战的英雄还是有一些优势的，同时的话中路拿到妖姬去打这里的维克托，其实前期维克托对妖姬还是有一些压制力的，如果一级学到个 Q 技能甚至可以阅兵线直接对你压制。对，中后期主要还是看大树和雷克赛究竟能不能够保护住这个维克托吧。如果说能够防止住这个妖姬进来输出的话，其实 YM 到中后期输出还是比较疲软 的。而且兰博这一手选择我感觉应该就不会太大的几率会选择换线了，因为兰博这个英雄面对换线真的是比较大，太弱，本身就是把自己一个强势点换掉的话反而是对自己不利。对，而且他在线上如果是遇到大树的话是可以打的，而且下路双边的这个组合来看的话，我觉得寒冰和布隆这边还是蛮强势的。是的，还是挺强的，所以说 YM 是不可能会主动去考虑换线的，要换的话也是2144这里，因为本身知道上路也不好打，你这里下路也是，一旦是选择一个换线压制住你兰博的一个发育，在之后团战中还是可以打。但是现在讲道理，所有的换线局都不太好出，对，因为对于战队整个运营的经验来说要求太高了。是的，而尤其是一旦是你下路本身选择换到上路，你等于是放弃了本身那个小龙资源，一定程度上还是有一个运气的成分，你不知道小龙会怎么刷，一旦刷得不好刷到前期一个水龙或者火龙，哇，这感觉就有点爆炸了。
不过双方阵容已经是选完了，现在再讨论的话，其实一般来说，我记得我之前打职业的时候，换线还是不换线，就是在 BP 时候教练就已经是决定了。对，对，所以说没有说到场上再去抉择要不要换线。是的，感觉上来说，双方这个阵容拿出来，奶弟比较看好哪一方？前期还是要看双方到后面前期和中期怎么打了。光从阵容上来看的话，其实 YMG 到达后期输出可能有些不太够。正常发育情况的话，我可能偏向于2144这种。哦，这一手究竟是不是毒奶呢？这个就不要强行奶我一口了。其实刚才我正准备是打断你了，因为我说我之前开场的时候就已经说了，我们招黑的一个点就是可能有毒奶。不过今天其实也是希望2144能够发挥出最好的水平吧，毕竟也是今天第一场比赛。我如果没记错的话，接下来马上还有一场，在第四场的话，他会打这个皇族，都是要对阵到一些比较厉害、积分比较高的这个队伍。好的，那也是双方进入这个比赛的画面，让我们期待今天的第一场较量。好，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英雄联盟甲级职业联赛夏季赛第七周的比赛。我们现在看到的是 YN 对阵2144，红色方的话则是这里的2144，蓝色方则是 YN。 我看一下一开始的一个站位，这是只要打一级的被动。哇，这狗娃的话直接跟闪，那这一波直接是一级学了一个盾的，应该是击杀不了了。等于双方互换了一个闪现，AD 互换个闪的，相对来说第一波野区的这里打野一个抓人就可以考虑下路了。对，寒冰的这个闪现在线上还是比较重要的，因为它不像西维尔有一个法力护盾可以挡一下第一波的控制，而且双方的辅助其实在线上都是带一定控制的，如果说打野要来的话成功率还是比较高。对，而尤其是其实我觉得 YM 要抓2144其实没有那么容易，因为知道了风这也是学到了一手黑盾，那一开始当莫甘娜有一个挡控的效果的话，你打野来抓效果就没有那么好。而这里的话YM 也是知道这一点，也是果断选择了一个蓝开。是的，其实在莫甘娜一级学盾的一个情况是比较少的，刚才纯粹是为了救自己家的 AD， 也是保一手。如果前面其实如果不学这手盾再继续跟闪来跟进，其实说不定还是有一定的危险度的。好，看到中路这边的一个对线情况，双方基石天赋看一下。哎，这维克托的话是带到了一手明火。对，一般有些选手会喜欢带这个雷霆。对，其实维克托在雷霆的话前期伤害可以说是更高了一点，打一套小爆发一套 QA， 然后再加上一个E恒，很稳定的能触发这个雷霆的效果。哇，2144这边好像是双人路选择主动去换到了上路，就跟之前预测的还是有点类似的，因为本身这套你现在没有了闪现，那现在的话选择一个幻象还是得保一下自己希望尔一个发育。对，尤其是大树这个点，其实如果跟兰博对上线的话也会比较不舒服，也是保证一下自己大树的一个安全。那这边的话可能同样会进行一个镜面的速推，那外塔推起来的话跟之前所说的可能还是寒冰这一方比较占优势。是的，兰博这边也是不敢上线啊。而得到得注意一点的话，则是这条小龙第一条刷的是一条火龙，那这里 YM 的话我觉得可以前期很早的去考虑一下这条龙。对，我感觉四人抱团先去把这个下路外塔给推了，经验的话和这个钱应该是得让给这个兰博，不然兰博的话现在发育实在是太受限了。对，我兰博这个英雄好就好在对于他来说问题不是特别的巨大，团战只吃一个大招嘛，只要你团战一个大招放好了，其实前期就算经济劣势一点其实没有特别大的一个关系。就算我考不死人，我做一个就是地形的分割也还是蛮不错的。那之前有一场比赛我记得谁玩了一个兰博，之前 Marine 以前有玩过嘛，然后你这个大招一旦放好了在小地形上，很多人的话你根本没有办法离开这个圈，就感觉像烤火鸡一样。其实我们讨论换线局讨论比较多的还是双方的一个打野，因为在换线局里面打野的选择非常的重要。打野无论是到了之后把先换回来一个抓人时机，还是或者是一个开龙的时机，都是起到队伍的一个决定性作用。而看到了现在是2144这里推塔速度反而是胜了一筹，那这里的话要考虑怎么的去处理下一步的一个动作了。是的，辅助也是上去做了一个现眼，这个塔应该是要让给兰博。啊，现在大树是优先了一步，有了这里吃兵的一个机会。
这个位置的话是拼了一下，不过酒桶这一波选择回家，下一波看有没有想法去拿小龙。不过现在对于双方来说的话，拿小龙等级还是比较累。对，现在打小龙太慢了，而且还比较伤。是的。啊，这里的话也是果断选择把线给换回来了。啊，现在回到了一个正常对线来说的话，还是寒冰这里会有点优势吧，现在打起来的话。对，主要是现在寒冰跟布隆是选择了去上路压住这个大树。但是换句话来讲 ，YM 这样一换路的话，小龙就等于是放给对方一个空档期。随着等级到达五级的话，很有可能打野去选择先手带一个节奏去拿一下这个小龙。对，兰博这边的话真的是蛮炸的，因为他这个位置其实是没法吃线。对。线也不太好，首先兰博的话经济完全是等于被压制住了，现在还是选择跟上去帮助队友一起去推个塔，还是要选择继续换。因为其实在上路这个线本来就比下路的要长一些，他要去上路跑线的话，其实像寒冰跟布隆这个位置肯定是要把这波线给全部清掉的。是的，只是做了一个镜像的换推，而且其实好就好在像R4这边做的比较好的是，他是让这个上单吃了上路的一波线之后，让打野跟着刷完路去跑线，其实打野在跑线的过程当中还能够收获一些野怪，但是对于上单来说的话，他自己因为前期又没有一个惩戒，打野怪又会很慢，对，会很累，就而且经济上会有一定幅度的落差。而看到虽然说补刀现在没有特别大一个差距，但随着这一波线一推，对面大叔又有了一波不错的发育机会。像换句话来说，这一波一推的话，这里大叔的一个补刀数又会拉开一点差距。对，在等级上来说的话，大叔现在是个三级，这波推完的话很有可能会到一个四级。对，四个人也是去抱团进行一波推进，西维尔其实线上这个推线能力还是非常强的。而这波拿完会不会考虑去拿个小龙？这条火龙感觉还是有必要去拿一下的，无论是对于前期这个阵容来说，还是后期打起来都是有一定的优势的。这也是直接选择直接推二塔，而这里214的话也是选择要回去防守了，但是你现在回去选择防守的话，这个塔起码得掉一半。对，主要是这个塔也是耗一下血量，看在对面回家了。对，因为这个线如果不推进二塔的话，其实会被回推，如果是被这个大树或者双人路在控住的话，对于兰博来说基本上就是一个噩耗了。是的，而且这样一推的话还有一点好，就是能逼迫你回来，让你没有办法去考虑这条小龙，其实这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这里的话直接大招逼退，直接压血线。对，应该是打了一波，直接压血线。而且一般来说在线上见的比较多的应该都是妖姬主动去找一个机会，哦，看这波怎么说，闪现跟上布隆的被动点出来，但是黑盾已经没有了，这里感觉应该是要交了，手上闪现和治疗全是没有，一血是由这里的寒冰收下，还是比较果断 的, 是的，毕竟布隆这个被动在前期和中期对线的一个情况下是有一定的压制力 的, 的。而随着一血的 AD 一倒呢，二塔也是顺势告破，那现在这个节奏来说就是 YM 非常想看到的，前期一旦是运营好了，对于中后期的一个节奏非常好打。对，而且经济上已经是拉开了1000多。对，现在对双方来说回家补一个装备之后可能是会往小龙这边去争夺一圈视野，但现在这个节奏来说2144应该不太会去考虑去争夺，因为一旦争夺上路的线首先情况不太好。对，上路线一旦是再被放过来的话，上路压力再一给，那下路现在对小龙有想法的应该都是像 YN 这一边，因为毕竟兵线一波退完之后还回家更新了眼石和针眼，因为你看现在对于 YN 整支队伍来说是买了4颗针眼在身上 的，一定是想要进行一波野区推进，或者说要拿龙。我觉得应该是拿龙可能会更加大一点，你看上路现在一个兵线压的还是比较深的，这肯定是得放到一个人过去守，那也是让大树去吃一下线，相对来说大树去吃的话，那就可以试一选择五个人直接来拿一下这里的小龙，然后进行一波中路的 rush。244也是比较稳的，嗯，先选择把这个峡谷先锋给打了，不是这个河道蟹。河道蟹，先把河道蟹打了，也是看一下视野。这河道蟹俗称河道王者嘛。啊，这比赛服里面的河道蟹跟别的服的河道蟹感觉战斗力不一样啊，走位比较消，走位更加销魂一点。对。啊，这果然是要考虑来拿一下龙了。好，直接开，这里四人直接拿下也是非常快，这也是2144选择直接放掉了。对，雷克萨已经是去到了上路，所以说这个龙应该不太会考虑拿。对，而首先的话，因为 YM 这里有个固定经济，一个塔的一个领先，上路二塔一爆，那上路肯定是得让大树一个人去吃线。但相对来说，这里2144好的一点就是在于这里大树的发育是要比兰博好上很多的。
首先装备虽然说三十几刀的一个差距，首先装备在第一波团打起来，而 YM 这里是 AP 偏多，第一件一旦是出到了这里的振奋，在团战中可以坦掉很多的一个伤害。对，而且其实在兰博这个点来说的话，那现在这个装备应该是要出这个火箭腰带啊，那但是这个可能就会拖很长一段时间。对，因为毕竟他现在的一个补刀术加上他自己还贡献出他自己的经济买了一颗针眼，对自己的发育很伤，这个是为团队去做的贡献。如果说他自己的整体的伤害就 AOE 起不来的话，大叔哦，看这个直接是，这是抓到了一波空档，其实前面是直接交 E 去吸收，这里还没那个 W， 大招留了一下，看这波怎么说，好像走不掉。而且风也是走不了，那这一波又是一个大节奏。对，前期十几秒的一个黑盾的 CD， 其实打一波团用完之后应该是就不会再有盾了。是，而且前面狗啊其实有点太草率了，他前面在寒冰使用 W 的时候就用 E 去吸收了这个 W 技能，以至于寒冰抓到了这个空档期，直接选择用大招来打一波先手，而同时知道狗娃前面是治疗和闪现时间是跟寒冰是一样的，所以说这里您很好去计算你这一个召唤师的技能的一个真空期，所以说抓到了这波机会，直接一波直接带走下路两个人，对于团队的一个经济又有拉开了很大的差距。对，我觉得可能是 YN 这边是比较自信嘛，所以说稍微想用这个技能去回下来。对，而同时这里Vapor 手上是带的一个传送，在前面一个传送也是很好的打出了这波支援的效果。 Q 一下没有能留到，寒冰看一下视野，现在还是要等下一波寒冰有大招的时候，感觉 YN 又会想找一波机会。是的，而现在下路整体的一个等级已经是拉了一级了，两个都拉了一级。希维尔第一波回家好像是做了一个萃取，然后现在又选择先出的是一个攻速鞋，现在还是在攻速上得补一点了，因为现在你想直接出大剑的话现在是没有钱去出的。哇，这一个感觉又要走入地狱了，这寒冰可能是想在这里等一下阴一手，或者说出来卖一下，因为队友这边过来了辅助。哇，这风又是直接被带走，但是这诺瓦也在这边团战直接开起来，兰博一个大招，但是大的位置不是很好啊， Kira 的话顶在前面坦度还是非常高，但是对方就完全不管，直接是打你的后排。 Nova 感觉直接要倒，先手是杀掉了狗娃，那这一波又是2144的一个大转，是没有人去管这个大树。虽然说大树这个点比较肉，然后现在发育还不错，但是进场的时候没有队友能够配合输出，打不了。而且这一波其实真的是因为 YM 找节奏找的还不错，找太好啊。这前面是口误，这是 YM 的大转。哇，这一个链子是链倒再打一套，一个大招直接放空，也双方互换了一下技能，其实也没有说一定要完成击杀，因为毕竟双方都没有带到一个点燃。对，几乎现在是大招就是来清血线，压一下你的血线，让你这波兵补得没有那么舒服。妖姬也是在前期利用他自己自身带了一个 TP 的优势进行了一波支援，记得他好像是有一波下去平 A 就拿到了一个人头。对，就是队友全部都让人头，也是非常知道妖姬前期非常需要人头，然后把这里的装备和维克托这里拉开差距。反观像我们2144这一边的话，还是要多在视野上进行一些布防，或者说我感觉这个警惕性要高一些。对，因为视野得做一些。YN 现在寒冰有一手这个全图大招的支援，非常有可能就是在你把这个兵线带过河道的时候，就找一波机会进行直接的就开团了。对，尤其是当知道如果说你这里没有 E 技能啊，那个你的辅助和 AD 或者距离拉得比较远，直接选择大招一个先手，没有闪现真的是很难走。对，好，看一下这波怎么说，兰博是自己走到下路这边来，往这个下路的野区进行一波入侵。哦，是这个蓝 buff 要刷了，大招炸回来，直接是炸回 Nova， 但是给上了一个黑盾，但是给上黑盾也没用， Nova 手上是没有闪现的，那这里的话能不能走，这里是过墙。哎，这波非常漂亮，妖姬跟上啊，连一个大招烤得非常 nice， 这里的话直接是 Clo 拿他人头，直接是烫死了。是的，这波还想追啊，练到了，不过身上有个法律护盾也是挡掉。是，哇，前面这个兰博的一个大招放的还是非常精髓的，一个横向的一个释放，直接是根本没有地方走，然后 Nova 这里只能被迫上站在上面烤火鸡了。那这边的话也是直接选择进行一波下路二塔的推进。现在 YM 的话随着二塔下路二塔一告破，野区又等于是全黑，现在视野上的压力2144就又更加大了。对，其实主要对2144的压制应该就是在视野上。对，像刚才那一波也是因为下路这个草是没有视野的一个情况下进行了一波阴人。对，
随着几个塔上塔和下塔二塔全没有了，现在野区的一个视野得做得更多，而现在2144这里眼肯定是不够的。所以对有些队来说，他们就会在中期会想一个问题，就是说我在有一定的劣势情况下究竟要不要花这个经济去买眼，还是说把这个经济有一点钱就拿来出装备。其实我觉得还是要看对面的一个风格，如果说你的对手就是在利用你没有视野的一个情况下一直在阴你或者是抓你，我觉得这个时候75块钱该花还是要花。是的，甚至是 Nova 这里选择考虑出一个眼饰，我觉得甚至都是有必要的。对，虽然说在坦度上和装备上会有一些落差，但是现在野区一个视野全空，你野区资源就等于是完全都吃不到。对，或者一开始他可以选择出一个绿城，然后主要是去帮中路，其实现在维克多算是比较稳的一个点。是的，而现在相对来说好，对这里214的好消息就是第二条是一条风龙，相对来说如果说第二条刷的是一条火龙，这里214就头疼了。啊，酒桶这边也是提前过来开龙，带着队友，没有视野214现在是做不出去的。是的，现在视野完全被压缩在自己的二塔之内，这个是比较恐怖的一点，因为这个视野一丢的话，其实也是面临着野区资源的一个丢失。对，而现在野区资源才在20分钟都没有到，现在野区资源如果全部都空的话，这经济拉锯会拉得非常快。龙这个位置好像有点走远了，队友是跟不上，这边好像是想强行把这个中外塔给拔掉。这直接是拿一个中路一塔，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了。五人直弹，直接集结过来。哎，这里的背包是直接选择是带高地了。是趁机摸两下，还比较灵活，所以觉得没有人能够留住他。啊，现在看到对方的一个人员的一个分配，光要下路两人，你想要杀这里的妖姬，其实几乎是不可能的。首先是下路发育没有那么好，而莫格丹又没有到达六级，没有到达六级，你没有大招，你控制也根本跟不上。对，而且其实刚才那一波 YM 没有进行推进，也是因为大树在上路进行一个牵制。对，然后以及刚才打完龙之后，我记得酒桶这个血量已经非常低了，好像就是半血以下。是，所以说也没有能够进行一个什么越塔去强包炸回，就大招炸回开团的这么一个选择。对，哎，但是这2144有个选择性的一个大失误，其实前面可以完全选择直接去推一塔，对方只有下路的组合，其他人全在下路分带，而妖姬想杀大树又是不可能，现在想强抓妖姬抓不掉啊，一旦没抓掉，这里节奏又等于是完全放空，其实又等于是浪费了自己一大部分的时间。我觉得可能刚才他们那么做的更重要的原因应该是视野上的问题，我觉得现在他们没有视野，中路如果推过去的话真的很怕被开。但是前面一个位置要知道，对，妖姬好，这边直接理解寒冰，这波有机会，能不能杀寒冰啊？这寒冰的话是在前面暴露出来最后一次血，能不能跟上技能是 I 是由维克托的一个大招收走。哇，这一个兰博的大招也是最后起到了一个封路的效果，但是也是完全没有打出来了。啊，这一波小节奏其实是 YN 放给对面的。对，艾希现在大招也是在 CD 的一个情况下，好就好在2144上下路的这个兵线是提前处理过，所以说这一波没有能够推进到中路。对，如果上下路兵线不好的情况下呢，给高地的压力就更大了。而现在这里狗娃还是有一定的兵线可以让自己去刷一下。对，就正如我们刚才所说的，就是兰博现在已经3-0-1的一个战绩了。对，就前期虽然是在换线上补刀是被对面压制，但是慢慢的通过打团还是把这个经济和人头给补起来了，而且现在补刀差距已经是完全没有了，现在整体的一个经济是兰博反而是要拉开这里大数很多，而且同时在塔的一个两个塔的一个差距，其实相对来说兰博的一个经济现在就非常可观了。而且兰博起来的话，其实对2144来说是个非常恐怖的点。是，他们在前期换线更重要的一个问题，应该就是想限制兰博的一个发育。是，但前期限制是做好了，但是在中期反而是给兰博的所有经济全部都回来了。节奏没有能够特别好的去拉起来。是的，没有把前期的一个压制压到底。那这边的话，好像还是想进行一波中路的压制。而且看一下兰博手上捏着大招的话，也是马上就要转好了。如果说兰博直接是拿大招来劝退，这里也没有任何的办法。一个大招直接斜封在塔的一个后面，你根本是没有任何办法能过来守的。对，那这边的话，感觉2144可能更多的是想就是在边路进行一些野区的压制。双方视野现在感觉上来说 ，YN 已经做得非常的深入了。对，现在野区的话，几乎全是由 YM 这里来掌管。对，打算之前妖姬还想去拿个蓝，看这边怎么说，感觉雷克赛想过去看一下，应该是拖出去直接打掉了。就真感觉自己的野区当一旦不再属于自己的情况下，这里视野压力一大，你经济又会被拉开差距，所以说现在整体局面对2144来说这里
其实挺难办的。对，雷克萨应该是在上周都是挖了很多洞的，他是希望能够通过这个隧道进行一波支援，但是没有视野，这个真的很难。没有视野真的是一个大问题，又是到了中期，这里中期的一个情况下，你没有视野，首先你抓人抓不了，而且对面的动向你也不知道。对，尤其是在野区，万一你直接钻洞过去，然后脸黑，对，地亭本来没人，然后上去之后发现三个人在等你。对，这种情况还挺经常的，之前也是有看到过这个情况，在最远的一个距离，正好是钻洞过来想刷野，结果正好是本来是没有看到，就三个人直接在草丛里面直接过来一套技能直接秒掉，然后顺势直接推塔。好，这边打一套大树还有是有点疼的，旋转走位 这边可能是不想打了，因为九筒这边已经把峡谷先锋拿了。对，而妖姬这里作为一个单带一个中路带到一手 TP， 其实首先你没有那么容易死，而且其他很多的上单中单你又不可能过来守你，因为他有一定的单杀能力。是的，感觉上来说现在R44更严重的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一个是眼做不开，经济没法去补，这是比较伤的一个点，而且面对像 YN 这样是强行会开大找团战机会的，主动找事的，而他们基本上是躲不掉。是的，而且首先是中路这个妖姬，而且现在做一个单带，而且他们这套整体的阵容是有很强的团战能力，他们现在就是急切的想跟你找团战打，而现在这2144又尽可能得去避战，因为在正面打现在肯定是没有什么特别大胜算的。对，而且兰博这边已经是要领先就是大树1000多的经济了，慢慢就是补起来的一个情况。 AD 上也是领先1000，寒冰这个经济还是要优于西维尔很多的。是，而且无论是这里人头啊还是补刀，这里都是要优于西维尔，现在总体来说 AD 就等于是差了一把暴风大剑了，差不多快到这个经济了。小龙马上就要刷了，还有14秒，是本场的第三条龙，没记错的话应该第一条是火龙，第二条是个风龙。对，现在的话还是 YM 这里完全是把小龙周边视野全部都做满了，无论是这里三角草还是河道草全部都塞了眼。对，因为主要是你看优势方的这个装备界面就是不一样的，因为基本上就是睁眼买齐，几乎人手带一个，非常的稳。而且在优势情况下你睁眼再一步就等于是把对方整个脖子给掐死了，主要是条水龙直接是开打了，就等于是三元素龙各拿一只。哎呀，那这样的话真的是拖到，如果说能够拖到远古龙刷新的话，YN 的这个战斗力会上升不止一个档次。是，现在这三条龙拿到手已经战斗力拉开很大一个差距了。是的，而且像兰博这样的英雄其实他是有一个天然的推塔优势的，因为他的大招可以作为一个逼退。对，感觉就很像沙皇，就是说他的沙兵能够进行一先是先手去 poke。 好，这边这里大龙视野应该是不会，这应该是不会，应该是先大龙视野这里做一下。但是他们这条阵容要 rush 大龙的话其实速度也没有那么快，所以说 YM 要考虑大龙我觉得也不是一选，还是要把视野完全给2144这给掐死，让你没有任何的机会去考虑这种偷龙的行为。妖姬现在鬼书，而且兰博现在还出了一个法穿杖法穿棒。其实在中期团战上现在维克托的一个伤害是要优于这里妖姬的，但是其他点来说的话，这 YM 就要领先很多。所以说2144想光从中路这骑这一个点来打开突破口其实没有那么容易，主要是对2144现在就阵容是比较被动的一方。二链子没有链到呢，这一直是撤回来开大想反打，不过这边应该是不太可能。对，西北的装备太差了，并不能够对进行一波单杀。而且前面因为妖姬的一个 W 的残影还在前面，想要回头打的话也是不太可能。这边的话感觉 YN 还是一直想去耗这个中塔，毕竟这个中路一塔要是再丢了的话整个视野就应该是被 YN 所控制，甚至这个线眼可能都能做到二塔里面去了。怎么说，如果说现在一旦 YN 把中路两个塔全拿掉，我觉得可能就是把现在的一个优势完完全全就等于是几乎是化为一个胜势，因为你现在一旦是六塔全破的一个情况下，你野区几乎就是全黑，你视野根本不可能做出去。而现在看到了 YM 对于视野的一个掌控是非常的完善。对，寒冰这边也是把暴风大剑把这个无尽握在了手里，
感觉这一波是可以主动是求战的。对，而 YM 这里真的是完全不给活路啊，这里是你插一个我排一个，现在二幺四四的眼完全就等于是坐在了自己靠塔的两边的一个位置，只能是做到极限，只能在这里的。龙马先探一下路，不过这边也是被布隆被动直接交出了闪现。哇，这一波插眼完全是感觉啊，这里没有闪现，感觉这波可能要死了，这个大招大空，哎，但是有点可惜了。如果说前面寒冰大倒，这里 Nova 可能要直接倒了。这个 Nova 一倒，感觉大龙就要没了。现在感觉蛙燕还是选择稳了一手，而且像刚才那个位置也没有选择去墙上，也是知道自己是有优势的，现在就是把优势控制在这里，我不去冒风险。 对其实前面那手如果过度深入的话，前面那个地形还是有一点风险度的，也是打得非常稳，也是符合 YM 这支战队的一个特性。主要是他们现在有一定的优势，所以说不着急，而且三条小龙现在对他们来说打龙，一个是速度还是会比较快的，而且现在视野上可以看得出来啊，基本上二幺四四这边如果是要刷新野怪的话，整个时间都是会被完颜所知晓的。对的，而现在的话红蓝 buff 现在几乎是全掉，那现在的一个局面来说，二幺四四就有点难办了。二幺四四这边睁眼是都插在了下半野区，现在真的想二幺四四要打开局面的话，哎，这里没法强行秀自己一下，花式打蓝 buff， 花式蓝 buff 打法。布隆这一把很辛勤，真的是明这个选手，而且我记得是一直在榜上都有二幺四四的下路，发挥非常的稳定。是 YM 的下路。YM 的下路。对，他们这两个组合的话，现在也一直比较受关注嘛。现在首先无论是线上打的还算比较强势的一个组合，而且在各种换线上的处理也是比较稳定。对，不知道赛季结束之后能不能就是冲着。向着更高级的这个赛事去冲进啊！是的，好，这边清了一波线。整体来说 ，YM 这支队的素养现在还是比较高的，整体来说都是偏高。卡机联赛里面已经算是在积分榜一直名列前茅的，就是 T 一阵型的一个战队了。哦，拼了一下。这里可能是要选择要打大龙了，现在是抓一波视野真空器，而 Nova 这里是没有闪现的，哎，这里是直接开了。酒桶扛的还是比较伤的，不过这边布隆也是帮着扛了一下。但是寒冰这里输出很高，而二幺四四完全没有发现。那这一波大龙打得很快的寒冰打龙，那这边感觉双方上单甚至不用用 TP。哇，这里看一下能不能抢，哎呀，没有抢到啊！大叔踢下来看这波怎么说，想打直接开大。大叔直接捆后排，但是这里是有水银的，也是解不了，是能不能秒掉这里的明也是没有秒掉。正面的酒桶还是比较肉，扛掉了很多的一个伤害。这里狗娃的话也是想切下后单，直接是被秒杀，这里大柱也是顺势倒地。寒冰这个时候 Q 的伤害已经非常的高了，基本上他点狗娃就是两下。哎，这一波棋非常漂亮，是个人能力，但是这个回头被 Q 到了，还想回头杀掉这个明，但是这一波的话也是因为自己的回头导致了一波团灭，也是比较伤。这一波其实一波二换五，我觉得大树那一波可以不用踢下来，因为其实是打不了的，打龙速度实在是太快了。而前面一旦在大龙没有，首先你是没有视野，你也不可能知道大龙是什么血量。你一旦踢下来在，在这里 Nova 直接过来，新手第一个又开不出什么好效果，就等于是进来得被白打一轮。对，他的想法是正确，就是他下来之后就开寒冰。对，但是寒冰身上是提前做了一个水银去面对这波团战的。是的，这个是最伤的。因为寒冰现在装备出的实在是太快了，首先是这里有这里叫影魔刀，这一手影魔刀首先是两个大剑，无论是无尽啊还是这里的飓风，对它整体的一个输出都有很大幅度一个提升，就等于是寒冰现在等于是正面团的一个装备是已经是成型了。对，就说看刚才打龙的速度就已经能发现，就在攻速和这个攻击力上都是对不是一个等级的。而且像现在如果真的说希维尔要打团的话，他这个装备真的完全打不了，真的打不了。而前面看到妖姬，就算你想去切这里的妖姬，根本就打不掉什么血量。对，好，这边感觉是雷克赛主动想找一波机会，寒冰直接开大，大在了黑盾上。哇，这个伤害太高，直接是隔墙收掉了这里的风。也是没办法，毕竟一个莫甘娜也不像就是卡尔玛这样的英雄比较灵活，可以撤退，可以可进可退。这句话怎么感觉哪里有听说过？好的，那像现在的话 ，YM 肯定是想借着自己大龙 buff 的这个时间，现在打一个四一分推，现在妖姬手上传送也是马上就要转好了。
好，这边四人想包夹一下下路这个水晶，感觉打的应该是比较快，应该是完全不会考虑过来守了吧。这里是一闪直接开，开到维克托这里的棋感觉直接是要倒了，这一手开得非常漂亮。兰博现在继续进行一个深入，他就有金身了，所以这波不怕，捆了下艾希没办法。而同时 Nova 在前方的话也是直接倒地，由兰博收下一个三杀。好，这里的话应该是四杀，对，四杀，四杀。哇，这里上谁抢了？是艾希抢掉这个人头？不知道，可能啊、也没办法了，因为这波团实在是装备上的碾压，对，所以说也是恭喜一下 Van 取得我们今天第一场比赛的胜利。是的。